你是否经常感觉钱不够用，比如多次看中想买的东西，却因为存款不足而只能作罢？或者每次领到薪水就要先支付房租和信用卡账单，剩下的钱只够享受一些小确幸，买房则成了遥不可及的梦想。如果你厌倦了在金钱上提心吊胆的生活，今天的内容将为你揭示贫穷的真正原因，以及如何迈向财富丰盛的生活。让我们直接揭晓答案，贫穷的真正原因其实是我们自己的选择。这听起来难以置信，对吗？如果你暂时无法相信，继续看下去，你会明白其中的道理。同时，我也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大多数富人都曾经历过贫穷，但他们与众不同之处在于，那些从贫穷走向富裕的人更懂得如何守住并扩大自己的财富。换句话说，我们现在经历的贫穷只是通往富裕之路的一个阶段而已，当前的贫困并不算什么。关键问题是，我们如何确保能顺利走向富裕之路呢？这将是一个从贫穷到富裕的系列内容。这个视频将从贫穷的本质开始，为大家抽丝剥茧，找出其中的关键秘密。关于贫穷的本质，你身边可能有一两个白手起家的富人朋友，也许是曾经的同学、前同事或亲戚。但你是否思考过，这些与我们就读同一所学校、共事过或有相似家庭背景的人，为什么会有如此不同的人生结果呢？在了解如何摆脱贫穷、迈向富裕之前，我们首先要弄清楚，究竟是什么造就了贫穷。贫穷的本质这本书是2位作者历时15年研究的成果，该研究还获得了诺贝尔经济学奖。为了探究贫穷的真相，他们走访了全球多个国家，考察了贫困人口最多的地区，试图找出贫穷的真正根源。虽然该书研究的对象是极度贫困的群体，以台湾政府定义的低收入标准来看，那些人在当地可能都算得上是富豪了。但归根结底，贫穷与富有本就是主观定义，每个人心中都有不同的标准。正是通过研究这些极度贫困的生活，我们才能更清晰地洞察贫穷的本质。一个接一个的贫穷陷阱。作者发现，人之所以贫穷，是因为陷入了一个又一个的贫穷陷阱。让我们一一来看这些陷阱。一、相比投资未来，穷人更倾向于获取确定的东西。因此，与其学习知识，不确定未来能否换取金钱，他们更愿意直接去打工。打工的收入是及时且确定的。有人可能会认为，这些人可能因为没有钱而放弃了受教育的机会。但作者实地走访后发现，许多国家都为穷人提供了免费的学校，然而这些措施在贫民区仍然收效甚微。这源于根深蒂固的观念，宁愿让孩子尽早工作赚钱，也不愿花时间在暂时无法创造收入的学习上。二、穷人真的穷到吃不饱吗？大多数情况下并非如此，问题在于他们选择花钱的方式。作者就发现，一名农夫因长期营养不良而身体虚弱，甚至影响了夏天劳作。但在他家中却发现有电视机、DVD 播放器、电话、茶叶、咖啡和糖。为什么要买这些东西，而不是购买更多营养的食物呢？农夫说，我总得给自己找点乐子吧。归根结底，穷人往往无法控制享乐的欲望，缺乏延迟满足的能力，因而陷入了消费的陷阱。三、穷人其实并不愚笨，只是将聪明才智用错了地方。一位善良的信贷公司老板希望帮助穷人改善生活，于是向他们提供了极低利率的贷款。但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这一举动最终导致公司破产。因为半年后，这些给予穷人的贷款大部分都无法收回。这些穷人找各种理由拒绝还钱，甚至还造谣这位执行长是经济罪犯，所以不需要还钱。穷人宁愿损害自己的信用，也要换取眼前的利益。殊不知，信用是富人视为比金钱更重要的东西。虽然当下看似穷人占了便宜，但这也断送了自己的未来，今后将不会有人再敢帮助他们了。四、作者在考察印度贫民区时发现，
当地疫苗接种率仅有1%，而这还是在政府提供免费接种的条件下。这其中还包括政府发放的免费药物、营养剂、消毒剂等，但穷人们竟然都懒得去领取。穷人似乎对自己的健康过于自信，宁愿花钱享受，也不愿花时间和金钱照顾身体。但事实是，正是因为这种不珍惜，穷人反而最容易生病。5研究还发现，面对困难时，穷人更容易产生负面想法，比如老天真不公平，为什么总是我遇到这种倒霉事等，进而演变成负面情绪。心理学家阿尔伯特提出了 ABC 理论， A 代表事件， B 代表事件引发的情绪， C 代表由情绪引发的结果。很多时候并非直接导致了 C， 而是我们的情绪 B 决定了事情的走向。一旦陷入情绪陷阱，就像进入了一个死胡同，待得越久越难走出来，严重时甚至可能演变成抑郁症、焦虑症等精神疾病。一位成功的企业家在路上看到3个印度妇女在公路上扬沙子，他得知这些从海边运来的沙子晒干后可以卖给富人，用来擦拭高档餐具。企业家听说这种无本生意非常兴奋，当即提出帮他们建工厂，一起赚更多钱。但妇女们纷纷拒绝说，我们只是想填饱肚子而已。企业家感叹，穷人很难翻身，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就是认知的局限。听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感觉到，人们常说财富阶层是一道难以跨越的鸿沟是有道理的。要跨越并走出贫穷，摆脱这一个又一个的陷阱，确实非常困难。虽然这些陷阱看似互不相关，各自独立，但实际上它们之间存在一个明显的关联，那就是它们都源于思维模式。让我们一起来分析一下。1、教育陷阱，选择打工而不去学习，这反映了对工作与学习的思维认知。2、消费陷阱，选择及时满足的冲动消费，而非为生存需求而消费，这源于对享受与生存的思维认知差异。3、聪明陷阱，选择投机取巧的方式，本质上是一种只考虑自身眼前利益，忽视他人及长期价值的思维模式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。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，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。别忘了关注才知道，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4、健康陷阱，仗着当前身体健康，就不愿投资未来的健康，这是一种目光短浅的思维模式。5、情绪陷阱，负面情绪可能来自成长环境、性格或习惯，但也是这些因素形成的一种思考模式。6、认知陷阱，对赚钱效益、机会的错误理解，源于缺乏良好的教育或学习环境，从而形成的一种思维模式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困住我们的从来不是别人，而是那个盲目又固执的自己。这些贫穷陷阱的根源，其实就是一种盲目又固执的贫穷思维。在各个陷阱中，这些贫穷思维包含了几个反复出现的核心思维。1、短视近利的思维，几乎每个陷阱都体现了这个问题，只能看到眼前，看不到未来的狭隘思维。这种思维差异影响了穷人与富人在做选择时的不同，随着人生发展，这些选择不断累积，最终呈现出财富的差距。这还包括对时间成本的理解和运用。2、享乐型金钱观，似乎穷人与富人的金钱观正好相反。穷人对待钱的态度，更多是将其视为享受的工具，当作玩乐的筹码。绝大部分都用于消费，赚少花少，赚多也花多，没有明确的规划。3、被情绪控制，穷人的决策似乎更多依赖当下的情绪，而非基于长远目标，任由负面情绪驱动自身的行为。这些贫穷思维还会相互牵制，形成一个恶性循环。例如，因为不愿投资学习，缺乏对世界的认识，目光只停留在自己狭小的生活圈，养成了短视近利的选择习惯。这个习惯也影响了金钱观念，只能看到金钱的及时用途，
看不到长期价值。这些累积的习惯循环让人停滞不前，时间一长就会任由事件产生负面情绪，主导自己的行为。为什么我每天工作这么久，薪水还是这么少？为什么老天要这样对待我？贫穷的思维循环就像一个永远走不出的迷宫，将人深深困在贫穷的陷阱里，难以逃脱。说到这里，我想已经可以总结开头给出的答案了。我们以为穷人是因为没钱才没有选择，但根据这15年的研究发现，穷人无论是主动还是被动，都是因为选择相信贫穷的思维才导致了贫穷。换句话说，贫穷思维才是造就贫穷的真正本质。相信今天的内容足以让大家清楚理解贫穷的本质。请注意，从开始到现在我使用的措辞都是穷人选择了相信贫穷的思维。根据吉德林法则，发现问题往往比解决问题更加重要。将问题清晰地写下来，实际上就已经解决了一半。既然这是一种选择，那么我们是否也可以选择相信富人的思维，从而成为真正的富人呢？世界财富研究领域的专家托马斯，在他10几年对上万名富豪的访谈和研究中，给了我们一个肯定的答案。如果我们在路上随机询问100个人是否想成为富人，我相信100个人都会回答想。但如果我告诉你，富人的生活实际上并不像你我想象的那样拥有豪车豪宅，买东西不看价格，相反，他们过着对消费精打细算、严格遵守财务规划纪律的生活。如果是这样，你还想成为富人吗？这才是真正富人的真实面貌。为了深入了解富人为何成为富人，作者花费多年时间进行研究，并将研究结果写成《原来富人都这么做》一书。作者在这里定义的富人并非收入高，而是净资产高。根据统计结果，接下来对这些富人的描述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。一，他们并不住在高级住宅区，而是普通住宅区。超过一半的人在同一栋房子里住了20多年。他们穿着平价服装，开国产车，对大多数高端奢侈品并不感兴趣。他们在消费支出上精打细算，量入为出，因为他们相信获得财务自由比向他人展示自己很有钱更为重要。二，他们中有80%在成年后没有从父母那里得到过任何经济援助，完全靠自己白手起家。其中2%是自雇者，这些自雇者中有3%是创业者，其余则是专业人士，如医生、律师、会计师等。他们善于抓住市场机会，并且懂得选择适合自己的职业。三，他们是谨慎的投资者。平均而言，他们更倾向于自己决定投资标的，而不是委托专业投资人。与普通人相比，他们在财务规划上花费的时间多出2倍以上。他们有效运用时间、精力和金钱，做能帮助自己累积财富的事情。人们对富有的误解。为什么真正的富人与我们想象中的差距如此之大？就连托马斯博士在初期研究时也陷入了这种误解。他曾去高级住宅区寻找访谈对象，结果发现那里并没有那么多符合条件的富人。那么是什么造成了这么大的认知差距呢？媒体是主要原因之一。试想一下，如果一个节目要采访一位富豪，谈论他是如何成功的，而内容听起来却是这样，请问您是如何致富的呢？我有一个自己的生意，平常过着很简朴的生活，尽可能存下每一笔钱，然后投资在稳定的标的上，持续累积，就变成现在这样了。那么请问您会为自己准备什么样的行头呢？我只有一辆5年的国产车，平时的衣服都是买过季的特价品，手表也是平价品牌的。那么请问您平时的休闲娱乐是什么呢？我大部分时间都在工作，休闲时间会做一些个人财务规划，还有家庭支出规划。当然，偶尔也会带家人去爬山露营，这种不用花大钱的休闲活动，很符合我们家的财务目标。媒体清楚地知道，这样平淡无奇的访谈内容，根本没有人愿意观看。
为了吸引更多的关注，他们必须制造更多话题。而这种被夸大的富人形象就深深地烙印在大多数人的心中。另一部分原因是商业运作。许多高端品牌为了彰显产品的品质与格调，将产品的形象广告或口号与富人联系在一起，让人产生拥有就是身份非凡的错觉。限量版、手工制作、高级门面装潢、名人使用、高昂定价等，这些营销策略都进一步加深了人们对富人形象的误解。这时你可能会想到另一个问题，很多高端产品的销量似乎都不错，公司股票也表现良好。那么究竟是谁在购买这些产品呢？人们认为成为富人的过程，我们可以来看看豪迈先生的例子。豪迈先生生活在并不富裕的环境中，从小就希望长大后一定要成为富人。在他的想象中，富人住在高级别墅里，拥有炫酷的跑车，在最高档的商店购物。他通过努力工作成为了顶尖的业务员，进入了高收入群体。之后他拥有了2艘游艇、6辆车、1栋度假别墅，戴名表，穿最好的衣服。然而这样的方式真的让他成为富人了吗？答案是否定的。他奢华的消费模式即使有着高收入，也没有让他意识到自己与真正富人的差别。他继续追求更高端的消费，尽管为此他必须更加努力地赚钱，以至于根本没有时间享受他的豪宅和游艇。豪迈先生并非在所有方面都如此豪迈，比如在财务规划领域，他可以说是特别吝啬。他父母的理财方式也非常简单，赚多少就花多少，没赚到就不花。对投资既不了解也不愿意了解，这样的理财习惯影响了豪迈先生，所以他不愿意也没有多余的钱来进行投资规划。收入如此之高的人会没有钱投资吗？其实也不难理解。他高额的消费习惯导致了高额的贷款，孩子在私立学校的昂贵学费，还有高额的税金等等。即便如此，可能还是有人对他的生活方式心生向往。但如果你真的深入了解他的内心世界，或许你会重新思考这个问题。事实上，豪迈先生是一个金钱的奴隶，他为了维持消费而工作，他的动力与思维来自于这个所谓表面的富人成功人士形象。简单来说，靠继承能成为富人吗？我们经常在网上讨论如何增加财富时，总会有人说，还不如生在富人家庭。当然，这从来不是我们能够选择的选项。但假设这是一个选项，真的会比较好吗？在财富净值前 3.5% 的富人群体中，有 40% 是继承了财富。同时，研究者也对比了2组年龄、职业、年收入相同的人，一组受到上一代的经济资助，另一组没有。他们比较了10种职业类别，其中有8种职业中，没有接受经济资助的人的财富总净值反而大于接受资助的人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按理说，他们的薪水差不多，一组还额外得到父母的资助，总财富应该更多才对。如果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这其实是一个金钱助长了消费的恶性循环。比如以台湾常见的情况，子女成家买不起房，有些父母会帮忙支付首付。然而，子女本身买不起房，也意味着他们不一定有能力支付房子接下来的相关开销，包括装修、家具、贷款、税金等。此外，新房子往往伴随着新的生活方式和需求，需要新的消费品，如装饰、衣着、汽车等，以便看起来更符合这个身份。如果父母更有钱，想帮子女买在高级地段，这种情况就会更加明显。因为父母给予子女金钱，很容易变成一种消费习惯，而不是储蓄或投资。当然，以上并不是绝对的，只是根据统计，一旦父母开始资助子女，虽然初衷是希望帮助他们更快地立足社会，但却有更高的概率导致入不敷出的结果。然而，并非所有富人的子女都是入不敷出的。证据表明，较为节俭自律的富人，更有可能将相同的价值观传递给下一代。先搞清楚钱的意义。让我们回到最初提出的问题，
如果真正的富人生活如此节俭，如此平淡，与原本想象的有钱就花，拥有豪宅豪车完全是两个世界，那么你还想成为真正的富人吗？或者说，你其实想成为的是表面上看起来有钱的人？我们来看一个有趣的数据。在2个职业同为医生、年龄、家庭组成及年收入都十分接近的家庭中，A 家庭过着平凡且量入为出、严格遵守财务规划的生活，而 B 家庭就像豪迈先生那样过着奢华消费的生活。当然 A 家庭属于前 3.5% 的富人，而 B 家庭不是。在针对一系列关于焦虑、恐惧、担忧的问题的访谈中，2组家庭呈现出几乎完全相反的结果。B 家庭表现得非常忧虑和恐惧，而 A 家庭则显得从容不迫。这些问题包括：担心失业吗？担心被通货膨胀吞噬收入吗？担心子女的未来吗？担心老年生活吗？等等。说到这里，我们已经很清楚，这些真正的富人有一个共同特点，他们都努力工作，生活节俭，并且有目标地进行财务规划。但为什么他们不约而同地做出这样的选择呢？实际上，这个忧虑指数揭示了一个明显的事实，那就是普通人对富有的理解是能够实现享受消费的生活。你或许会发现，这个结论与我们之前讨论的贫穷的本质、穷人的金钱观念其实是完全一致的。就连豪迈先生的金钱观念也属于这个类别。而真正的富人对财富的理解是实现经济独立的工具。正是这种本质思维的差异，造就了财富差距的结果。经济独立意味着什么？它意味着人生未来大部分可控或不可控的经济问题，不管未来发生天灾人祸、地震毁坏了房子、市场大幅波动、你的事业不再盈利、经济危机、战争等等，都能够不影响到你的基本生活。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自由，这才是真正富人追求的，是一种属于内心的富足。他们根本不在乎那些表面上的财富。相比之下，为了消费而生活的模式，即便再会赚钱，社会上永远不缺制造更高级奢侈品的商家，让人体验表面的富足，而最终成为金钱的奴隶。我想知道大家看到这里，你会更想选择过哪种生活方式呢？欢迎留言让我们知道。希望这个视频能够帮助大家重新思考，我们到底应该用什么角度来看待金钱。只有清楚认识到事物的本质，我们才能真正接受它，并且愿意让自己变得更好。古罗马诗人与评论家赫拉斯曾说过一句很贴切的话，在此送给大家：有时忍受贫穷也是一种快乐。这句话并非鼓励我们甘于贫穷，而是提醒我们，真正的富有并不仅仅体现在物质层面。有时候，简单的生活反而能带来更多的快乐和自由。贫穷的本质是一种思维模式。我们已经了解到，贫穷并非仅仅是缺少金钱，更重要的是一种思维方式。这种思维模式包括短视近利、享乐型金钱观、被情绪控制等特征。认识到这一点，是我们改变现状的第一步。2. 真正的富人与我们想象的不同，媒体和商业营销给我们树立了一个错误的富人形象。实际上，大多数真正的富人生活简朴，注重储蓄和投资，而非奢侈消费。这种反差提醒我们需要重新审视自己对财富的理解。3. 财富的真正意义是经济独立。富人追求的不是表面的奢华，而是内心的富足和经济独立。这种独立性使他们能够从容面对生活中的各种挑战，不受外界环境的过多影响。4. 改变始于选择。虽然我们无法选择出生的环境，但我们可以选择自己的思维方式。认识到贫穷是一种选择，意味着我们也可以选择走向富裕。这需要我们改变固有的思维模式，学习新的理财知识和技能。5. 长期规划的重要性。富人的成功往往来自于长期的规划和坚持，他们更注重投资未来，而非及时满足。这种长远眼光是我们需要培养的重要品质。6. 消费习惯的影响。
我们看到，即使是高收入者，如果没有正确的消费观念，也可能陷入财务困境。理智的消费、量入为出的生活方式是积累财富的基础。7、教育和知识的价值。尽管短期内可能看不到回报，但投资于教育和知识的积累，往往能在长期带来巨大的收益。这不仅体现在经济方面，也体现在解决问题的能力和生活质量上。8、健康的重要性。真正的富人明白，健康是最宝贵的财富。忽略健康的长期影响，往往比我们想象的更大。适度投资于健康，可以为未来的生活质量和经济状况带来保障。9、情绪管理的作用。我们看到，贫穷思维常常与负面情绪相伴。学会管理情绪，保持积极乐观的心态，对于克服困难、把握机会至关重要。10、突破认知局限。很多穷人的困境源于认知的局限。扩展视野，接触新的思想和机会，可能是改变命运的关键。11、关注内在价值。真正的富足不仅仅体现在物质层面，更重要的是内心的满足和精神的富有。过分追求外在的富有，可能会让我们忽视了生活中更重要的东西。12、财务自由的真谛。财务自由不是指拥有无限的财富，而是达到一种经济上的独立状态，能够自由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方式。13、持续学习的重要性。无论是富人还是穷人，持续学习和自我提升都是非常重要的。这不仅包括专业知识，还包括理财知识、生活技能等各个方面。14、价值观的传承。我们看到，富人的子女并不必然能保持富有，关键在于价值观的传承。节俭、自律、长远规划等品质的培养，比单纯的金钱传承更为重要。15、认识到这些问题只是第一步，更重要的是采取行动。从小处着手，逐步改变自己的思维方式和行为习惯，才能真正实现财富的积累和人生的改变。通过以上的分析和反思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走向财富自由的道路并非遥不可及，关键在于我们如何看待金钱，如何规划自己的人生。改变可能需要时间，但只要我们迈出第一步，保持正确的方向，终将到达目的地。让我们一起努力，创造一个更加富足、自由的人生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